点的时候，小孩已经发疯了，要睡觉，然后大人已经喝到不行，然后那个不喝的妈咪也快睡着了，我们就跟烟火厂商说10点就放。我们决定今天10点 right now， 我们就是跨年。那其他营区的不是也要被迫提早？就是我们没有别人了，没有别人。OK。就你包那个营区，我说我现在在一个10点就跨年的，现在就是我们的新的12点啊，你的对，我们的时区，人所有人的时区。对，然后到9点59的时候，我们就全部集合。一倒数，